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虎扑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这是我们1619集。今天给大家分享传承系列的 Leader Class Skycrack 天正，已经很一段时间没有给大家做 L 级的玩具。L 级的玩具呢，现在最大的优点就是它的包装盒是整个密封起来的。它呢，在领袖之证里头出现了，好像只有一集吧，就领便当了。之后的话呢，它的双胞胎弟弟汉翼呢，取代了它的戏份。那这一款的话呢，是一个传承里头的 Skycrack，但是我们就不要过分把它跟领袖之证里头做太多的连接。那它你可以看到这里，它有一根真鼻的一个互相的组合。这是致敬到 G1 里头 G1 的天正，它是可以跟同系列的小飞机做这样子一个合体的。不过并不针对真鼻了啊，只是说呢，它这个真鼻的模具呢，刚好有两个孔洞可以跟它做一个结合，那也算是把这个 G1 的这个设计传承了下来了。这一次的天正呢是 L 级的玩具，终于呢，不是用 V 级的玩具呢加一点配件了啊。我们对比一下领袖之证时代的这个天正，这一款是日版的一个配色。其实不管是美版还是日版，我记得天正都比较不容易去买到。那我们可以看到体型有一个非常大的差别，而且在整个设计的完成度上呢，这一次的传承的天正可以说好上很多。第一，背包的部分呢，它收纳的部分比较成功；第二个则是它的一个收纳，不对，则是它的一个空洞的部分。我们这次可以看到，它用了飞机的，垂直尾翼，把它做一个背后的一个遮盖。而先前的这个 Voyage Class 则是把这个尾翼呢直接放到侧边。当然，这个等级是不一样的啊。它的配件呢，就是一把大型的格林机枪。那这个滚筒式的机枪呢，在当时领袖之证的模具里头呢是没有附送的。反而是一些配件包厂的话呢有做出来，以及它这里有一个透明部件，这个的话呢则是它的武器，它的一把剑，我们可以把它给拿出来，它可以做一个简单的小小的变形，上面是琥珀色的透明剑，变形的时候呢是从这个地方有个小缺口稍微抠一下，这个地方露出来，这里变成一把武器，像是能量刀的部分。那它的能量刀握法的话呢，各位留意一下，它这个地方。是有一个凸出来的一个口在这里，凸出来这个口的话呢，是要握持在手的一个缺口的。那这个地方我们就给各位展示一下那个武器的握持，你看到没有？这个缺口，我们要把这个缺口的部分呢，是朝虎口开口的部分，这样子来握的话呢，武器呢才能够顺利的安插进去。当然，你要强插进去呢，也不是不行。那谁受伤就不知道，反正不是我受伤。那这个的话呢？就再给各位看一下它的一个机枪，机枪的话呢，握柄有两处，这个地方是一个造型固定的，这里呢则是有一个球杆啊，方便呢加上它的一个手腕，也是可以转动的啊。这样一来的话呢，就确保了这个格林机枪能够做出你想要的一个摆放的一个方法。那我们的话呢，正常的时候呢，转动一下，这样再推进去啊，它基本上可以当成是完美的隐藏到武器的细节里头啊。当然，如果你这个。剑不拿的话呢，也是可以的。那这个机枪的话呢，通常如果你是单手拿，应该我们是做出一个这样提在手上的感觉，有没有觉得架势还是非常帅气的？肩甲的话，你可以自己去调整你喜欢的一个角度，甚至它的翅膀的部分，你也是可以往外做点微调，再往内折也是可以。但是我个人的话呢，不会想把它太往后面推了啊。因为它的，你再往后面推，其实它的背包还是显得比较偏后面一点，而且它的脚后跟并没有说非常的长，所以如果重量分配不 OK 的话呢，人物往后倒的情况还是比较严重的。然后我们就看一些它的细节了啊，首先它的头雕非常的好看，虽然跟领证里头有个不一样的感觉，但还是一个字帅气啊。眼睛的话呢，这个血红色的话呢，是我这样看起来好像是透明部件。但是呢，没有一个很好的一个透光，而且它上面是一个橘色的一个透明件。它这个橘色的透明件的话呢，跟胸口的这个透明件是一样的。这个也是致敬到 G1 的这个天正，它的胸口也是黄这种琥珀色的透明件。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它的头是可以往上看的啊，因为它人物是会飞的啊。这样一来的话呢，头部的展示就更加的漂亮，而且这个头雕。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好看啊！肩甲的话呢，也是有很大的活动空间，上面是一个球杆啊，方便的话，我们手部呢做一个活动。手部的话呢，这里多了一片的零件，所以你手可以完全展到前面来，再配合一下这个
借位啊什么的，基本上照相的话呢都会非常的好看。那二头肌也是可以转动的，手肘啊是一个双动关节，变形的时候呢是这样折进去，手会缩短。那人形的时候呢就尽量的把它给伸出来，拳头可以转动，我可有点小感动啊。然后这里多了一块盖板啊，这个盖板就是我们经常啊有一些啊开箱会说啊明明可以做个盖板你就不盖，哎这次真的就盖给你了啊。那这个也是作为 leader 级吧，这个我不敢说多赞美你，这但是你这真的应该要有的了啊。手的话呢平举是有齿轮关节，但是很可惜前后没有齿轮关节啊，这个就比较可惜，你要是前后有齿轮关节那个质感才真的是好啊。你这样平举的齿轮关节我觉得也是重要了，但是感觉还是少了点意思。手的话呢这里有个空洞啊，比较小可惜。侧边来看的话呢，你可以拿这个背包还是略微有点大。然后它的这个飞机的这个头部跟这里是有个卡扣，但是我觉得扣的不能说很稳，是能扣住了，但是我觉得稳定性稍稍有一点让人担心。脚的话呢前后动的时候呢，我建议吧你是捏住它的裆部，不要捏它的上半身。捏它的上半身的话呢，它的这个卡扣这里可能就会松开啊，比较扣的不是很好，还是捏的这个裆部吧。这样前后动是有齿轮的，侧边也有齿轮。膝盖的话呢是有一个双动关节啊，变形的时候是有需要用到它的。那脚踝也有一定的接地性啊。然后看一下它的背后啊，这个有一个盖板，这个把这个部分给盖起来了啊，算是有把飞机的尾翼的部分呢做了一个很好的运用。那在这个最后背包这个变形的部分呢，它的驾驶舱啊是要把它露出来外侧的啊，这个跟各位稍微提一下。还有侧边这里刚玩了一下松脱了啊，这里是有一个凹槽，我们这个部分要整个提上来，它有一个倒钩是勾进去的，这边也是一样，这个比较容易，这个说实在话玩一玩有时候是蛮容易去松掉的。那你从正面看有时候你可能也看得不是很清楚了，但是就是提一下而已啊，你真的没扣进去玩起来影响我觉得也是不大啊，只是跟各位做个提醒而已。那整体来说配合武器的格林机枪的一个出现啊，是比领证时代的那一款 Voyage Class 的话呢要有诚意的多得多了，当然价格也是涨了不少啊。那我们来示范一下这款天正的变形了啊。第一个步骤的话，我们先把这个拳头呢给收进去，这里拽开之后盖板打开，盖板不用盖回来啊，拳头放进去就可以了。手的话呢顺着这个往上推啊，就可以进行一个缩短了，这里也是一样的啊，再推一下啊，把这个锁扣给解开，往上推到这里，拳头就往内啊推一下就行了。再来的话呢，我们做一个把这个地方给打开，这个锁扣给打开，然后这里是有个拉槽的，这个时候是记得把它给拉出来。那我们把整个背包从中间这里给打开，打开之后的话呢腰部呢先转侧边啊，协助我们把这个部件呢往推到前方去。这里也是一样的啊，这里利用这一处的这个关节啊，把它转到前方去，然后腰部转回原来的位置啊，不用把腰部反转100，前后不用反转啊，这个地方的话呢转到侧边一点点，方便我们做这一块部件的翻转到这边出来啊，先转侧边一点点，然后旋转一下啊，这个翅膀调整一下到这边，然后我们先把这个背部的话呢做一个组合。好，组合好了之后，我们把这个整个飞机的这个头往上提一下，然后内部的这个飞机的这个头就可以把它给翻出来，然后呢继续的把这个对，提一下那这个人形的这个头前后是可以搓动的啊，那呢看你个人需要吧，你想要摆什么样的动作你觉得比较好看，那你就自己去做一个调整。那这里的话就是顺着这个地方把它往上推上来，做一个简单的小合并。那我们把这个这里有一个卡扣啊，这里有个洞，然后刚刚背包组合出来的这个大凸啊，就把它给扣进去到这里。接下来进行一个把手臂呢收到这里来的一个动作，这样推进来，顺势推进来就可以了。那这个时候呢你就会觉得说这里的话你要往下推进去，这个手臂的话呢它这个往下扣下的时候，它到时候跟这里做一个结合，我们先把这一边给推下来，好，推下来，你看到没有，卡进去，卡其中一边。那万一你推不动也没有关系，也没有关系，因为呢我们可以呢最后的时候呢记得啊，先提一下这里有两个凸，要对应这里有两个洞，
这个地方是比较重要的，把它给推进来。好，稍微合一下好了，然后再一起把它往下推。OK， 那如果你发现你往下推的话呢，不是很好推也无所谓，真的没有关系。你可以到最后的时候呢，飞机整个都组合起来的时候呢，再一次用力的往下压，通常就会自然而然的压进去了啊。各位就知道一下。那这里为什么变形会有一点困难？就是呢，它的这个地方这个齿轮关节，它是平举的齿轮关节，这个时候它导致说它会有一个阻力，啊，会让我们往下压会有一个虚位的感觉。但是我还是一句话，暂时先不用管它。那这个推出来到这里，整个腿啊，这里挖空之后，整个抬起来，然后到侧边，然后整个这样转上去之后，好，到这里。那我们这里的话呢，是转这个方向。为什么？起落架要在下面嘛，翅膀要在上面嘛，你只要记得这样子就行了，然后就可以往上包。好，那当然这个翅膀的部分就稍微调整一下过来。那这里的组合卡扣的话呢，是在这里上方这个地方啊，有一个凸，跟这里有一个凹，这个地方是最重要的结合位点，把它扣上去。好，那另外一侧也是一样，这记得啊，是整个腿连同这一块部件整个都给翻上去，翻到这边，然后呢转动一个方向，转这边就错了。为什么？我们要把这个起落架啊是朝我们的，然后的话呢我们就把它给这里打开啊，这个空洞露出来了，到这边把它给收进去，这样子理解吧啊。然后这里一样，这里有个凸，跟这里有个组合的卡扣，把它给扣上去。因为看不到，你只能够盲推，那基本上呢公差算得很好，所以也不用担心扣不稳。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用力的上下捏下去，上下捏下去这个地方它刚刚已经卡进去了，就是我刚刚说不好卡的这个位置啊，因为你这样整个固定之后，你只要中间用力一捏，它就会自动到定位了。然后这个尾翼的话呢，就把它给斜一个角度。那这里其实也有一个卡扣，一样记得把它给按下去。这个洞的话就自己找一下啊，就是摸黑你要能找到洞啊，不然就会绝种。那我们把这个最后这个肩甲的部分呢往中间这里靠过来， OK。 那我们的这一款这个天阵的话呢，就完成了它的从机器人到一台应该是遥视战斗机吗，还是什么，还是 F 什么什么什么，反正我记得当时这种飞机好像说是可以垂直起落的啊。然后呢最后呢忘了提了啊，它的这个武器是可以完美的安插在飞机的下方。那记得这个比较凸的话呢，要朝武器的内侧啊，这样子到这边，然后呢把它按下去，整个的按下去啊，到这里。那这个时候再把它给扣到它的底部这个地方，是我想一下，是在啊，在这里这个地方把它扣进去，往上压到底。这样子的话呢，它的一个起落架的话呢是不会被影响到的啊，所以它的这个起落架还是够长的。那这个就是它的整个从机器人到载具的一个变形过程了。我们来看到天阵的载具形态。首先呢，它作为一个飞机，没有滚动性也是很正常的。它的轮胎呢就是假的，但是呢已经很久没有看到官方愿意帮我们的飞机呢做出起落架了。上面还有一些细节的刻画啊，武器呢也可以完美的收纳在底盘，所以是个非常及格的载具了。那它的一个底盘还是稍微过厚了一些。机器人的部分的话呢，因为手掌已经隐藏起来了啊，所以也没有那么明显的一个机器人的部位暴露在外面。有两个非常大的这个推进引擎在机翼的两侧。那我们来对比一下，在领袖之证时代的 Voyager Class 体型呢自然是会大上一号。我们拿这样子来看好了啊，这样体型的话呢其实有比较大，整个胖了一圈。那上方的分模线的话旧的模具呢可能还好一点，这个的话体型比较大，零件数就比较多。后面的话呢有三个巨大的推进引擎，那这个旧版的话呢则是只有一个，而且它有一双非常恶心的手露在后面啊，我不是开玩笑的，这个绝对不是漏便啊，它就是这么样一双手露在后方。然后旧版呢有一个致命的一个绝伤，它的一个通病，这个地方几乎不管是 dry wing 还是 sky quick 这个地方裂开呢可以说是十之八九啊，
所以我当拿到这一款在变形的时候呢，在翻折机这个头的时候呢，也是有点心惊胆战了。而且旧版的模具呢，它的这个翅膀是软胶部件，在如果你把它变成人形收藏在柜子里头呢，这个因为我的玩具都是硬塞进柜子里头的，这个软胶部件呢很有可能被推挤到，它会造成就是变形，但是一段时间之后呢，你稍微推一下还是可以恢复的。那底盘也给各位看一下，这个就更加的更加的混乱了啊，毕竟是提升了一个 level 嘛，从你拿这个 leader 级去跟这个 V 级去比，是对他来讲是不太公平的。那他附带的武器就是这个旧的旧版的武器是这个他好过其他乱做的就领袖之政时期的一些这个手动武器，这个还算好一点，还做出一个是一个这个格林机枪滚筒机枪的样子，但是跟这个配的话呢，就是各种奇怪的组合穿搭了啊。那我们的话呢，再看一下它的这个驾驶舱啊，是这个地方是可以打开的啊。那这个变形的时候是有需要把它给翻开，里头有驾驶座的刻画。那后方有一个透明的部件，这里的话呢，应该不是驾驶舱了吧，应该是在前面而已。那它的武器在底盘，我们刚刚提过了，它的一个轮胎啊，基本上是完全的不会去影响到。最后的话呢，就是展示一下它跟这个真鼻的一个组合啊，这个非常的简单了啊，这里有两个凸嘛，那真鼻的这个下方就有两个洞。这个当时的话呢，是我想不知道几个人会去猜测到说这两个洞呢是要来跟天正做结合的。那结合的时候就是要也是盲扣了啊，盲扣这样子，好扣上去了啊。你拉扣的是其实还挺稳的，你是拉着真鼻的话呢，他们也是可以一起行动的。那么这个呢就是这一次传承系列啊为我们带来的这一款 Leader Class 的 Skyquake。基本上是一款相当不赖的玩具，各方面的表现都是很均衡的，就看你能不能把 L 级的标准给放低了啦啊、哦！那今天的话呢，就给各位讲到这边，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